在越野中你不一定要随时站起来，但是当你要做重心移动甚至崎岖路面要过一些障碍的时候，我们都会选择站起来。当你抓到平衡点的时候，你甚至用两只手指就可以抓住车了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这边风很大，你看。有吧？哎，有吧？我们下一个项目就是越野车的骑乘姿势。用90没有问题 ，OK。我们有分两种，坐姿跟站姿。越野在骑乘的时候，我们一样会扣，把脚往前扣在这边，这个跟道路很像，对不对？人一样站起来之后坐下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：道路车中我们人是坐比较后面的，但在越野车中我们屁股几乎是跟脚是直的，所以人会坐稍微比较前面一点，双手。放松，打开来，放下去。那很关键的一件事情来了，你的手肘是往外开的。这样子骑的原因呢，是因为我们在过弯的时候，在安驾中，我们人比较往后骑，我们过弯的时候车子是这样子弯，但是在越野中的时候，我们过弯人是整个跟着转的。对，像机器人的。对，除了你的，你看我的胸口的肩膀位置跟车把一样，我转过去那边时，我的肩膀跟车把一样转过去那边，朝前时肩膀就朝前，所以这个是在越野中骑乘的一个关键。所以手为什么要开会是这样，那为什么不会放下来呢？各位，因为越野车我讲过手把比较大，对不对？所以当你的手收下来时，你看哦，假设我现在收下来，我要左弯啊，因为越野车的跺脚比仿赛车大，越野车的跺脚我开始打了，几乎夹着夹住，对，仿赛车不会有这么大的跺脚，这样子我们在转弯时手才不会打到，同时我们身体可以很稳的去操作它。仿赛车之前是说猫背，对不对？这里的话会稍微震，但不是整个这样子起来，下盘稳，上盘灵活，所以我们下身脚一样要靠紧。你看越野裤为什么这边会有一块皮，对，这都是布啊，这弹性布啊，这边一块皮，就是因为我们这边会一直夹住车子，下盘靠稳之后，我虽然是手开，但是我手开全上半身的力量不是抓死它的，所以当我的前轮撞到什么东西左右左右时，我的人仍然是稳的，这个就是关键所在。嘿嘿，那一样盘要盘紧，然后当然视线也是一样，我们要朝前。对，我们视线在前面，这很关键，因为在骑乘中一定会常常发生一件事情，绝对会发生，很多人会不小心变成这样，因为不熟，对，因为不熟啊，路况紧张啊，会想说，哎，这石头我会不会摔，会不会倒？但是你要对你的21寸前轮有信心。然后站姿的话呢，我们坐的时候屁股是不是跟它垂直？但站起来的时候，屁股稍微往后，你看我们坐的时候身体是直的，一旦站起来是不是上半身朝前？对。假如你屁股不往后，人就整个掉在前面了，所以屁股往后，你的重心才会平衡回到脚踏这边。对，这是越野的骑姿。站后。对对对，坐直站后，对对对。你这口号好像有点要选举的感觉。来给我们来坐直站后，站后不后。这个时候。你看我们就真的背会比较直了，真的就是弓背起来了，对，弓背起来，然后一样视线盯着你们的前方，这就是越野的站姿骑乘。站起来还有一个好处，站起来的好处呢，就是我们坐的时候我们的重心怎么移，就是靠上半身这样移动，但是当我们站起来的时候，我们的移动范围可以拉到这么大，所以我们的重心移动可以很多，这是站起来的好处。在越野中你不一定要随时站起来，但是当你要做重心移动甚至崎岖路面要过一些障碍的时候，我们都会选择站起来。所以待会在上课的过程中呢，坐姿其实一般人都算很熟，所以待会在上课的过程中我们都会采用站姿的方式来进行。站起来吗？你站起来吗？关于脚踏的位置有两种，一种是像我说原本的这种勾的方式，然后你看我的脚是稍微放外面一点点的，哦，但是在另外一种的方式呢，他们是会把脚往后踩，对，又把脚收起来往后踩，
那种他们的讲法是这边比较有避震弹簧的形式，那基本上两种形式都可以。我往后踩的时候，是我要把节奏做比较快，或者比较崎岖的路，或者是比赛。那在 KTM 的教学里，他也是叫我们往后踩的。对，但是在一般的越野教学，我都是叫大家一样放来前面就好了，这比较轻松啦。上车，你看他的上半身是不是稍微往后一点点，然后人是直的，所有压力就这样压在这边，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手打开，上半身朝前一点，头抬起来，对，这样子就是越野坐直了，就是这样。然后靠近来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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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没错，这是越野的坐姿。然后好，我们来越野的站姿。对，就是这样。那一样有没有发现，通常手都会比较直，对不对？上半身往低一点，对对，在肩膀再低一点点，对，这就是越野的站姿。所以在越野中的站姿就是这样子的方式。当我们越野在转弯的时候，我现在接下来都是用站姿来做示范哦。你往左转，我的肩膀会跟着它过去，然后对，然后我的屁股这个时候会朝外侧，会朝外侧移动，对。因为我在转弯的时候车会倒下来，我的人要平衡它，我就会朝外侧，然后对着你的去的方向。在弯另外一边时，我们人会变成这样子，往向，对，往右边，没错没错没错。好，等等，过来点，过来点，太少了。对对对对对，没错没错。 OK， 好，再来，然后左边，对，这样子就对了。哎，左边的姿势很正确。OK， 好。他偏左啦。一般在越野转向的时候，我们最常遇到的问题就是学员会这样子，从后面看过来的话，他在转弯的时候呢，他的屁股没有移动，变成这样子。你有没有看到背后脊椎是歪的？对，所以要记住，往过来时是这样，我们后面脊椎是直的，这边过来脊椎也是直的，这个就是对的了。倒车的处理，这个项目中一定会教。就是在安驾里我们不一定会教，但是在越野里一定要包含这个项目。为什么？因为在越野学生中，对，倒车的几率会比道路上多，非常非常的多。最重要第一件事，只要一倒，对，只要一倒你永远熄火，这是为什么有这颗按钮的原因。对，很多人不知道为什么会有一颗熄火按钮在这边，就是因为倒的时候我们这里按就可以熄火，而不用去找钥匙。对，而且最恐怖的一件事情就是钥匙断了。对对对对，这个是会发生的哦。第二个步骤，先确认你四周的安全，因为有时候后面的人可能没有看到你倒，还在往前冲。对，确认安全之后，接下来才是开始要准备扶车。对，那倒车扶起的话有几种方式，这通常第一种方式呢，就是我们背后的方式，用屁股去顶车子。我们屁股顶车的关键呢，就是第一，我们的屁股在椅垫的上缘，很多人会到下缘，这样子，这样就过头了。上缘，但不是这样坐在这边，对，是顶住它的上面。然后呢，你的脚拉九十度，不要太里面，这样子没有力。对，拉九十度，脚跟要碰到地板之后，手直直的下来。对，不要反扣哦，有些人会反扣，手直直的下来，抓住这边，抓住你的龙头，然后呢，龙头这里把车稍微车头朝你这边抓，车头朝你这边抓之后，脚踢起来，踢完之后再一步、两步、三步，车就可以起来了。第二种做法呢，就是我们胸口朝着车子靠过去。那在大型的 ADV 时，我因为它车比较高嘛，我们会直接靠嘛。那像这种比较扁的车，它这里椅垫是不是超级低，我没办法这样靠。有时候像这种车，我们会跪下来，一样手往外扣进去，永远不要反扣，对，往外扣进去，然后胸口靠好之后，是一样左手把车拉好，先起来，胸口要靠住起来。然后你们看，哎，车头是不是跑掉了？车头一直在跑掉，对，这是会有的。所以我们的身体要靠好之后，起来，再起来，把整个车就顶起来了。第三种方式，倒下的时候呢，我们把车头往另外一边打，另外一边打了之后，
你的身体要对着你的后轮轴，身体要对准后轮轴，之后手一样，两只手扣下去，身体直直的，有点像在健身房那个做那个举重的项目。对，就手扣好，头抬起来，看着后轮轴之后，瞧准，一二三，三，三，这样抬起来。我们越野中倒车仍然会叫大家用身体主要的核心肌群来把车扶起来。要做这个东西的练习，就是为了避免你手脚受伤的时候，你根本连车都扶不起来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第一种啊，第一种啊，我觉得第一种啊，第二种真的对这个车来讲有点难。教练跟专家们都蛮说话。因为第三种太简单。对，头抬起来，头抬起来，对。头抬起来，好像很轻松哎。对，那好，然后侧脚这样踢起来。这个车真的比较轻啊，感觉那么轻松啊。对，没错，轻很多，轻啊。对，轻很多。以后拿 Adventure 来就知道了。待会我们会有下一个直线平衡的项目，但是在直线的动平衡操作以前呢，我们要先进入静平衡的方式。你可以练习感受你的车子，就是牵起来之后，把你的侧脚架踢起来，然后呢，扶好你的车辆，你去轻轻感受它的平衡点在哪里。当然现在吹风有一点点影响，但不会影响很大。当你抓到平衡点的时候，你甚至用两只手指就可以抓住车了，这样子就可以很轻松的捏住车，然后就慢慢的移动。抓住这里，好，移动到前面来，再来，移动到前面来，继续维持车辆的平衡，移动到前面来，然后去感受它，感受它之后呢，你甚至只要这样子就可以抓住它了。可以吧？哎 ，OK， 好，来慢慢移动。可以吧？要慢慢移动。不要急摇哦。等一下啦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这边风很大，你看，有吧？哎、欸，有吧？哎、欸，有吧？有吧？有。哎、欸，有吧？有吧？有。没有。哎、欸，你不要这样。有吗？有吗？对，然后扶起来，把车侧脚架踢起来，然后就开始抓车辆的中心中央平衡点。对，要去感受它。这样吗？对，你手对手抓着慢慢过去。其实你的车辆已经往左倒很多，你有没有觉得手在用力？对，你要慢慢往右推，推到一个点，你会感觉到它平衡住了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就那种很轻的感觉，哎，哎，没错没错，哎，对对对对对，没错，像那种感觉。玩完了，玩完了。好 ，Go Go。哇，手超酸的，手超不是手超酸的，不是因为手很酸。一开始在越野骑乘中，手会非常的酸，主要原因是因为，你的身体还没有习惯说，当我这辆车要开油，身体会稍微平衡往前，
慢的时候会稍微往后跟左右的调整。嗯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不熟的情况下，你会用很大的力量仰赖你的手去抓住这台车。转弯的时候最酸。热身的部分就是到这里为止。那通常我们会绕更多，但没关系，今天到这边就可以了。那我们进入到下一个项目，就是直线平衡。假如有人讲说，哦，越野专家，我看他怎么骑，这样子骑你就知道答案了。对对对，这样子骑，那车整个是摇的啊。最轻松的就是找大家一起帮你扶嘛。这种车没什么，但假如今天你是骑 Adventure 出门的话，根据我们的统计，通常呢，你只要倒车三次以后，你就没朋友了。太重了是不是？对，太重了。